何玉春，中国美协湖南分会会员，湖南省女画家协会会员，湖湘文化艺术院特聘艺术大师，天心印社画家，麓山画院院长，李苦禅再传弟子。其艺术作品深受海内外书画收藏爱好者喜爱与收藏。善画花鸟的何玉春涉猎的花卉有荷花、菊花、梅花、兰花等，但他画的最多的要数牡丹，他们叫我牡丹王。说到朋友们给他的戏称时，何玉春忍不住笑了起来。朋友称赞他画的牡丹同样热烈富贵但不俗，别有一番风味。我喜欢雅的东西，何玉春这样直接地表达自己的取向，这应该就是为什么他的牡丹区别于其他人的原因吧。中国写意画重在传情而不是写实，所以在颜色的选取上没有局限，意境的传达不受色彩的局限。何玉春的牡丹作品突破了惯用大红色的传统思维，蓝紫粉红统统可以在他的选取搭配下出来不俗的效果。不同于有些画家习惯性将红花和绿叶铺满绝大部分画纸的操作，何玉春画的牡丹作品讲究构图美感，曲线型构图能够让画面更富有形式美，画纸上要有多有少才舒服。点缀的昆虫小鸟增添的牡丹作品的趣味性与观赏性，而留白的地方又带给人一种此时无声胜有声的力量。有人的认可和喜爱是他绘画的动力，大家喜爱他的牡丹，何玉春就更乐意画牡丹。何玉春评价自己是一个乐于和别人分享快乐的人，传播愉悦是他的交友法则，喜欢出去玩，喜欢展示和表达自己。他的朋友圈时不时会上传最新的画作和友人的团聚，又或是参加活动和展览。作为颇有成就的艺术家，他时常活跃在各大书画协会，被邀请参加作品展览，通过捐赠的形式参与公益。他的作品被各大企业以及图书馆收藏。对于未来，他毫不犹豫地说要锻炼身体。说起采访结束后的安排，他满脸笑意地说道，要和几个朋友去打乒乓球。就是这样一位生活的深度参与者，带着他的感悟和思考，创作出了许多技法高超又包含情感的绘画作品，为大家所喜爱。不同于很多艺术家的清高孤傲，在我这里，何玉春既有不同于普通人的艺术家气质，而他又是接地气的，充满着生活的